深夜机车双载突然自撞护栏，还有骑士是骑着骑着自撞民宅，当场惨摔在地。苗栗县两个月发生16件死亡车祸，其中有8件都是自撞。这边的路那么宽呐，前面那边又转弯呐，你看这边的车速都很快啊，很危险呐。 为了防止超速自撞，警方在台一线苑里通宵段、台三线狮潭段、台六线新川段、台十三线头屋及造桥段，以及104林县道卓兰段新增移动测照。没想到，光是新川段第一天就拍到101件超速违规，有人时速飙破108公里，贡献国库2000元。汽机车驾驶人行车速度超过规定之最高时速60公里，处新台币6000元以上。 20000元以下执法款。苗栗许多道路宽敞蜿蜒，经常有重机族大车、小车通行，路边光有速限告示牌还不够，警方加强取缔，希望能减少自撞车祸悲剧的发生。记者彭志明、陈国仁、王世涵，苗栗采访报道。我是戴立刚，也是气象专家，18年的气象主播位置，告诉你最准确的天气讯息。当然，更重要的天气内容呢，就要锁定我们中视气象台。更多的新闻、讯息内容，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整辆车左右右晃，冲上分隔岛，驾驶猛踩油门，继续冲，闯红灯也没再管。在路口准备左转时，没想到竟然一头撞进了警局大门，玻璃瞬间喷飞四散，碎片就像天女散花一样四处飞溅，洒得满地都是。闯下大祸的驾驶却还一脸茫然。下车，小心啊！你到底有没有喝酒？ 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完全没喝酒，没有。驾驶口口声声说没喝，但警察根本不相信。怎么开进来？你怎么可能开得进来？结果酒测一测，男子马上露馅，果然是酒驾酿祸。这里铺的酒驾冲进警局事件发生在6号凌晨，林口文林派出所遭到一辆箱型车一头撞进大门口，值班员警先听到声响，直觉有异，机警跳开才顺利逃过一劫。原警一查才发现，男子是酒驾累犯。据警方将依公共危险、毁损公物等罪。 已请新北地检署侦办。酒驾累犯这回把自己撞进警局，连人带车今天动地的自投罗网，除了吃上公共危险官司，还得面临赔偿，为自己的荒诞行为付出代价。记者倪世刚、王云婷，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哈远仪，不用说故事，写自己的人生故事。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。 用心说好，2300万人的故事，我是哈远仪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下车，来，熄火。专勤队人员来到竹北东兴路，敲打一辆轿车的车窗，要求驾驶配合调查。原来这辆轿车疑似载着失联移工。熄火，熄火，你没事，熄火。 专勤队人员已再三表明身份，驾驶还是充耳不闻，不肯配合。专勤队要求熄火，并将手放在引擎盖上，希望驾驶赶快配合受检。这时刚好变绿灯，驾驶竟然突然踩下油门，把车开走逃逸。从另一个高处角度可以看到，驾驶逃跑时差点冲撞到专勤队，还好当下大家反应更快，立刻跳到一旁，才没有被车撞到。轿车逃逸不愿受检，专勤队将通知车主就办妨碍 公务的责任，新竹县专勤队4号联合海巡署等单位来到竹北虎口五处工地，跟私人住家追查失联移工。其中一组人在竹北家丰五路一处工地遇到身材孔武有力的失联移工，不愿配合。被抓了吗？被抓到就抓到了，干嘛？众人花了9牛2虎之力，才将对方制服，搞得专勤队人员变成泥人。本队亦将继续追查非法雇主及中介，并依违反就业服务法函送主管机关裁罚。 非法移工则会尽数安排遣返。这次共查获9名失联移工、3名非法雇主。专勤队再次呼吁，不要雇佣非法移工或进行非法中介，违反就业服务法，最高会以75万元罚锾，再犯甚至要坐牢。雇主们千万不要以身试法。记者何孟谦、周梦如新竹报道。 我是林佩杰，从生活消费、政治议题到国内外的最新话题，透过镜头传递新知。我在中视带您掌握大小事，更多资讯，请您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。同时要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旁边熄火，嘿嘿嘿。 早上7点50分，白色自小客驾驶边开车边抽烟，被警方拦查，驾驶往路边停靠，假装配合，但下一秒加速逃逸。
方骑车一路狂追，驾驶闯红灯左转，还一路逆向，被追到路口，警方举枪喝令驾驶下车。下车！下车！30岁卢姓驾驶被警方压制在地，双手被上铐带回警局管束。我喝令你几次停下来了？沿路逆向危险驾驶，你在路上沿路危险驾驶，我先依法管束。原来卢姓驾驶全身酒味醉茫茫，侥幸酒驾开车，以为一大早不会被俩包，被拦查心虚逃逸，车子还撞上灯杆，下场又够狼狈。因车流受阻，原警便拔枪喝令嫌疑人，并强势将其带下车。卢姓驾驶酒测值高达0.76，除了公共危险罪，还多了危险驾车、不服稽查取缔两违规事项，罚锾最高可罚54000元。这下代志大条。这高雄总报道。我是肖慧文，您的生活日常从每天收看中视新闻开始，中视新闻陪您度过平凡而充实的每一天。更多新闻也请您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